推移，还有床，床头的这个灯也很别致。好，这电视机就是一般尺寸的大小，然后有咖啡机、热水壶。这抽屉里面呢有一些杯子，所以如果假设要招待朋友，可以在这边拿杯子过去使用，然后咖啡的这个机使用的这种小的那种付费的这冰桶，还有拖鞋，这边镜子很多，喜欢照镜子的话四面都是镜子。这边有两个大型的空间可以放你的行李。是什么？它这边的空间就是很大的一个浴缸，哇，这个浴缸可以坐两个人坐在这边看。其实没有，这边就没有什么风景，不过看到的是大楼。哦，那如果假设不想被看的话，上面也是有帘子可以拉下来的，就是用电脑控制这样子，把控制下来。然后这边一样给这个镜子可以使用。那它的备品呢，这个是比较香的，这我之前有介绍过，我记得上一次在普吉岛就是使用这个备品。好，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入住的士林利万丽酒店，它里面的总统套房。那如果假设有兴趣，平常如果觉得可以在台北市，到台北市来玩，或者是到台北市，好好的小憩一番的话，其实，在都市里面也是会有这种具有绿意的田园生活的环境，然后 view 非常漂亮这样子。好，那大家可以找时间。好，这个是用点数房换房之后，因为有白金会员而升等。好，谢谢您，拜拜。